什么意思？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啊！哇，黄刺斗得跟米一样。朋友们好，北京时间的6点钟，我们已经在海面上了。然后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浪，很刺激的哦，大白头。好像都没有人出来，就我们2个钓一分子出来，又来搞5一了啊！高产量，那必须铁板加创钩，抛出希望的一竿。斩涛比较好钓，大家有过来钓还是钓斩涛比较好，因为最近反正都是这样，斩涛比较好钓。来了，几条啊？掉了、哦。来了，一条，怎么就1条？扔下去就来，丢下去就摇。大家一定要拿毛巾哈，不要学我，我一会儿也要去拿毛巾。来了，一条。哎呀，经常的事。钓，我那天钓1条啊，跑他10几条，哎呀，气死了！来走，哇！哎呀，都在那个角里面，都在那个三角形那边，丢下去就摇。轻一点，温柔一点，哎，嘎嘎乱摇啊！怎么没有群呢？奇怪。来了，这下不要掉。哎呀，又掉！我操嘞！我没有开机呀、啊，哈哈，录了1条黄刺啊！哈哈，哎呀，笑死！对，那个位置最多，都在那个位置。来了，让它抖，让它抖，让它抖，看有没有多来几条。没有就收，慢慢收。1条，哎呀，几条？就剩1条了。明显抖哦。对呀、啊，还一大群跟着，不大，我怕脱钩啊，好怕了。哇，底下比较大。大的多来一点。来了，不要提那么高，轻轻先飞到船里面再说。哎呀，都不知道钓多少了，太多了，很容易钓。呀，怎么就1条？啊！哇，什么意思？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啊！哇，黄刺斗得跟米一样。1斤多。这个大。太凶了。狂口。对，扔在里面去，命中率很高。随着水位的上涨，现在突然间就给停了。哎呀，也不是说突然间就给停了，现在这口变得很少了。我们刚才也换了2、3个桩，现在风浪越来越大了，我们现在要往里面慢慢钓回去，安全第一。
整个海面就我们一条船，我勒个去！这种烂一般人受不了，也就跟我老大哥受得了。别的庄没口的时候一定要多跑，我们现在跑到这个庄来下去，又开始嘎嘎乱摇了。只要是丢下去半路上能接口的，下面肯定是有群的。来，继续生产。来了。 一条，还挺大个。来，哎呦，我操！ 个体还行，个体还行。哎呀，都没有5飞6飞，哎，气死了！最后一个桩了，钓完就要收工了。我们本来就打算钓到差不多9点出头这样的。先不插顶流机，有的再插。哎呀，下雨了。 狂风又暴雨啊！啊，挂了哈，我以为中了，挂了哈。好了，可以收工了。 好冷啊！这穿一件太冷了。我们收工了，回去了啊！回去下雨了啊！哇，回来了！这里面你看风平浪静，跟外面差太多了，一桶烂爆桶。跑的太多，我们其实跑的比钓的还多。我应该也差不多，不相上下。我还有黄刺，2条黄刺，哎，太好玩了。